蒋小姐，我收到您的信便赶了过来。林医生你坐。不知林医生觉得糕点味道怎么样啊？啊，这糕点味道还真不错，谢谢蒋小姐了。我将想对你说的话写在了纸条上，藏在了最上面的糕点中，不知林医生你觉得意下如何？实不相瞒小姐，您送我的糕点十分精致，但我不吃甜食，那天刚好来了一位朋友，见到后十分喜欢，便送给他了。看来是一位女朋友吧？就是上次跟您提到季府里的那位朋友。林医生你从来都不吃甜食啊？嗯，好吧，我下次知道了。你今天还带了礼物，太客气了。这里上往来嘛，我们不光是医患关系，更是朋友。林医生，你觉得我们的关系还有没有进一步的可能啊？什么？蒋小姐，我没明白您的意思。我就是说，我们有没有可能成为男女朋友？这，您与季家少爷的婚约，这可是人尽皆知啊。我跟季洛周又没有成婚，我又不喜欢他，我还是个单身。自从你那天救了我之后，我就开始喜欢你了。我知道我现在说这些对你来说很荒唐，我们也只是见过几面，但是感情这东西说来就来，挡也挡不住啊。不知你喜不喜欢我？蒋小姐天生丽质，林某十分欣赏，但要说到爱慕之情，林某实在难有非分之想。您家族显赫，和我不在一个世界。我也是出来这个世界，我觉得自己只是个普通人，你不要用分别心来对待我吗？蒋小姐，其实抛下身份这层障碍，我十分喜欢你。